闭上眼睛，耳朵竖起来。今天晚上我们的睡前故事叫做对不起，惹你生气都是因为喜欢你。不可否认的是，你越喜欢一个人，就越爱惹他生气。小时候，如果你有一个喜欢的人，男生最擅长表达喜欢的方式就是欺负这个心仪的小女孩，比如在对方的铅笔盒里放着毛毛虫，或者偷偷把女孩子的小辫子弄乱，然后等着女孩气到不行的时候，满操场的追着你跑。女生如果有了喜欢的男孩，最擅长的就是口是心非，比如一边嘲笑你的字写得太丑，一边悄悄地把两个人作业本放在一起，或者在你上课偷看小说正入迷的时候，说一句老师来了，把你吓个半死。我们常常用欢喜冤家来形容男女之间某种与众不同的亲密方式。男女之间一产生好感，就会做出很多让对方觉得莫名其妙的事情，以至于两个人互相喜欢，在一起的日子里面也是相爱相杀。有时候惹你生气，仅仅是因为喜欢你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，那个最常惹你生气的人，往往都是你爱的人。而我们也都一样，最喜欢生谁的气，就能够被谁哄得最开心。我所有没有出息的原谅，都是因为我爱你，而你所有没有底气的道歉，也都是因为你爱我。我们常常因为自己喜欢的人做出某个举动或者是事情，就会感到莫名的生气，咒骂着你为什么总是要惹我生气，你是不是想气死我？但很多的时候，惹你生气都是因为喜欢你。我爷爷奶奶的心脏都不好，有一次爷爷疼得面目苍白，浑身出汗，赶紧送到医院里面急救。抢救及时，爷爷的身体恢复以后，医生说你以后不可以喝酒了，也不可以吃辛辣刺激的食物。奶奶附和着说，老头子你好好听着。爷爷不说话，就点头。后来我们一起出去吃早饭，锅贴饺子上来的时候，爷爷美滋滋地跟服务员说，给我来几个蒜瓣，还有辣椒油。奶奶生气地把筷子扔桌子上，你是不是不想活了？医生怎么跟你说的？不是叫你不要吃刺激性的东西吗？爷爷说，你放那么大火干嘛呀？我就吃一点儿，瞅你大惊小怪的样。说罢还给奶奶了一个白眼。然后奶奶就咬牙切齿地骂爷爷，你是不是真的想气死我啊？奶奶身体还好的时候，每天都会和爷爷吵架，每天最常听到的就是他在骂爷爷，你这个死老头子，你是不是想要气死我？爷爷也不理会，依旧跟个老顽童似的，每天乐此不疲地看着奶奶生气，听着奶奶骂他。等到奶奶真的离开的那一天，爷爷没有哭，只是叫我陪他去吃了一顿锅贴饺。饺子上来的时候，爷爷不说话，也不动筷。我让服务员给他拿点蒜瓣和辣椒酱过来。爷爷眼眶红了，你奶奶不在了，没人叫我死老头了，也没有人管我了。我以前总爱惹他生气，他总说我是不是想气死他。现在啊，是真的再也不能惹他生气了。要是早知道我们的生命这么短暂，那时候我一定不会惹你生气了，会好好的爱你的。要是早知道你的离开会让我如此的不快乐，那时候我一定改掉坏毛病，会好好爱你的。
要是早知道你会在我之前离开，那时候我一定会珍惜你在我身边的日子，会好好爱你的。人们都说非要等到失去了才学会珍惜，但其实每个人爱的方式都是不同的。有时候惹你生气，不是真的想惹你不开心，惹你生气只是因为爱的打开方式不对。你能够气到的人都是爱你的人，因为不爱你的人根本就不在意。能够气到你的人也是你爱的人，因为你不爱的人你也不在乎。两个人在一起，尽管很多的时候你的出发点不是想惹对方生气，但最后仍然会做出让对方生气到不行的事情。今天在微博上看到一段话，有时候很爱你，但有些时候想一枪毙了你，但更多的时候是在买枪的路上，看到你最爱吃的豆浆油条，我就忘记我是来买枪杀你的。很多的时候我确实很生你的气，但很多的时候一想到我爱你，我就不生气了。